恋爱5周年，我瞒着男朋友提前回家，准备给他一个惊喜。没想到一开门，满地都是散落的衣服，房间里以你的呻吟清晰地传入耳朵里，半掩的门缝里依稀可见2个交叠身影。啊，别这样，怎么了？你不是最喜欢这样吗？床上的一脸潮红的女人挑衅地回头看向我，可惜她不知道我的手机正开着直播，我故作慌张地移开正在直播的镜头，确保遗漏出的一点缝隙，正好可以看见门内的内容。真的很抱歉，可能接下来的事情不适合大家看了。在令人浮想联翩的声音里，弹幕瞬间炸开了锅。付费直播吗？我可以播。姐姐，我给你刷火箭，手撕了那对狗男女。齐叶明最近很不对劲，天天抱着个手机，笑得跟吃了春天的药一样。我一凑过去就秒速换屏，每天微信步数增加了不少，甚至开始注重打扮，还用上了香水，还提出什么把我们2个的钱放到一张卡里，以后一起买房，很诡异。根据我看文多年的经验，他大概是给我戴绿帽了。我晚上加班不回来吃饭了。哦，好吧，那你什么时候回来？狗男人的声音一下子把我思绪拉了回来，我翻炒着手里的菜，声音听起来颇为遗憾，不是很清楚，应该很晚了，你先睡，不用等我。齐叶明打着领带，漫不经心地说道。好，那你记得吃晚饭哦。齐叶明动作一顿，过来想要从背后抱住我，我放下铲子，手推在他胸口，挡住了他的拥抱，一身油烟味，别把你西服染上了，快去吧。齐叶明感动地点点头，抓着我的手在脸上蹭了蹭，睁着一双狗狗眼，深情地注视着我。我同样深情款款地抚上他的脸，对上他的眼睛，瞧瞧，我们2个这演技，不进娱乐圈都可惜了。那我走啦，宝宝。好，去吧去吧。面前的门关上，我脱下围裙，随意地扔在椅子上，走到窗台边，感谢3年前的齐叶明选了这么大个落地窗的房子，现在才能方便我观察楼下。一个白裙子的女生小跑着，偶像剧似的抱上了齐叶明，笑盈盈地仰头望着他。齐叶明则是一把拥住他，低头在他头发上亲了一口。乍一看起来就是一对恩爱的小情侣，可惜今天的夕阳很绚烂，女生的头发看起来有那么点反光。齐叶明亲过后，不着痕迹地擦擦嘴，看着他嫌弃又不好说的表情，我忍不住笑出了声，眼睛却酸得看不清。活该，这嘴看来是注定要油的，不要菜油就只能吃头油了。我拉上了窗帘，不想再看那2个人你侬我侬。齐叶明可真拿我当傻子，在楼下就这么大胆了。坐到桌子前，我自顾自地吃起了饭菜，开玩笑，做都做了，不吃可惜了。红椒肉丝、青椒土豆丝、清炒花菜，虽然我认为很好吃，但是齐叶明不吃也可以理解，毕竟世界上这么多东西，大家生活在一起，尊重每个人的喜好和口味的不同。我们倡导和平共处，尊重每个人的选择，所以再见吧，没品的东西。我狠狠把筷子摔在桌上，冷静下来后，把肉捡了出来，装在小口袋里，提了楼下。小区里的流浪猫一见我就主动围了上来，喵喵喵的叫着，毛茸茸的小脑袋蹭着我的腿，看得人心软。小猫都知道感恩，人怎么就不会呢？齐叶明这个自诩洁癖的家伙，总是对我喂猫这件事颇有微词。现在正好，我想摸就摸，管他傻叉说什么。第2天一早，齐叶明果然没有回来。我收拾完行李，打算给齐叶明一个惊喜。正好下个月就是我们恋爱5周年了，这不得给他个大的。坐在去往云南的高铁上，窗外飞驰而过的风景将回忆拉回了过去。他是什么时候开始不对劲的？我记不清了。陌生的香水味，躲闪的眼神和不归的夜。当我问起时，就做出一副我不懂事的表情来敷衍我。人到底是一点点被改变的，还是暴露本性？我不知道。我和齐叶明是大3认识的，相互认识的朋友组了个局，就开始了这段孽缘。那次以后，齐叶明加上了我，想方设法的跟我聊天，约我出去玩，这心思简直就是写在脸上。齐叶明长得也不错，是隔壁学校的，口碑也挺好，身边的朋友都劝我可以答应了。我想起齐叶明每每看向我那双亮晶晶的眼睛，心下微微一动，顺势就答应了。后来的生活就像所有的小情侣一样，吃饭、电影、约会，齐叶明一直做得很好。甚至在大4这个号称分手季的阶段，几乎时时刻刻黏着我，生怕我哪天就跟他来句分手。考研志愿填报前夕，他在外面喝醉了，他兄弟打电话来叫我。当他醉醺醺地抱着我说想一辈子在一起的时候，彼时他正在本地的一家公司实习。我心软了，改掉了原本的志愿，留在了本地。记得他发现我填的学校就是本地那所高校时，感动地抱着我转圈圈。我天真的以为这就是永远。毕业后我上了岸，我们住在一起。有句话说得好，谈恋爱同居就是10味的巧克力。在每次一起看电视的时候，我们之间都会产生不少摩擦和争吵，直到他某一次吼出女人最应该的归宿就是婚姻，我顿时感觉耳边嗡的一声，面前男人眼底的理所当然是那样的清晰。我突然意识到，这个人和我是完全不同的，爱好相同没有用，饮食相同没有用，我们从灵魂深处就是不一样的。他做不到平等地看待一个女性，他需要的只是一个符合传统观念的女性，一个无论是从身到心都为男人服务的附庸品。而他在这句话出口的瞬间就烂掉了，可根系的腐烂不足以叫一棵大树倒塌，而我却需要在日复一日的不舍和纠结里一点点杀死我对他的爱意。我再也没有跟他争论过，但也没有提分手，我在等一个能彻底让我绝望的时刻。可惜齐叶明并没有意识到我的沉默代表什么，甚至觉得我是被说服了，越来越放飞自我，还试图掌控我的生活。晚上9点后不许吃东西，不许摸小区里的小猫，衣服买之前要经过他同意，所有东西必须按他规定的位置放，出去必须给他汇报发照片。不过我还是随心所欲，每次没有按照他的要求来做时，他总是一副你不懂事的表情，皱着眉看向我，有病，别人不按照他的要求来做就有错了，凭什么是我听他话，不是他听我话？直到某天闺蜜失恋，我要去安慰她，她拦在门口，一脸责怪地看着我，也没多大事不是，出去干嘛？她自己哭哭就好了，你那个闺蜜也不见得没问题是不是？
她天天换男朋友那么勤，哎，我就不说了，人家的事你别瞎管。我闺蜜是个很张扬的人，无论是谈恋爱还是做事，一直都是风风火火的，爱就在一起，不爱就好聚好散。我寻思她前男友都没说什么，轮得到你来说？我第一次冲她翻了脸，谈的恋爱你还真拿自己爹了。我爹都不敢说这种东西，轮得到你在这逼逼赖赖，再废话给我滚出去！是的，这个房子是我的，我是本地人，家里有几套房子，就划了一套到我的名下。齐业明对我吼得猛了好久，嘴巴念叨了半天，一句话没说，只是我们都知道有些东西不一样了，只是心知肚明的选择了忽视，毕竟这点事也不至于分手，不是吗？我给齐业留了张便利贴，告诉他我出去采风了，最近没什么灵感，应该要过半个月回来，正好是5周年的后一天。从我偷偷安装的监控可以看出，齐业明高兴坏了，甚至当天晚上就把他的小女友叫到了我家里共进晚餐。我拍了一张女生的照片，拜托朋友去查查他和齐业明的事，朋友很爽快的答应了，顺便幸灾乐祸的嘲笑了我一顿，哈哈，没想到啊，文一你也有今天，你可别说他说你男朋友了，简直就是前科。也是，我这20多年的人生里就没遇到过什么挫折，齐业明也算是唯一一个了。在朋友查消息的时候，我每天都关注着这2个人在我房子里的动静。我是没想到齐业明居然这么急不可耐，竟然天天都把那个女生带到我的房子里。前几天还矜持了一下，女生没有过夜。第5天大概是地皮子混熟了，竟然半推半就的住进了齐业明的房间。2个人你侬我侬，拉拉扯扯的进了房间，一把关上房门。他们在屏幕里花前月下，我在屏幕前抓耳挠腮，第一次怨起了自己还是有点道德的。哎呀呀，关什么门啊，什么都看不到了。我为什么不在齐业明的房间安监控？为此我难过了好几天，恨不得马上冲回去安好监控。不过幸好朋友很给力，这个周末就把他们2个的事查了个清清楚楚。女生是我们学校现在大3的学生，叫肖楚楚，真巧，也是大3。据朋友查到的消息，肖楚楚是在酒吧打工，然后跟喝醉的齐业明来了个霸总一夜情的剧情。而事后的发展也很有意思，肖楚楚不出所料的说不需要负责，却在齐业明必去的咖啡馆再次遇见了他。哦对，这次他又在咖啡馆打工，这么一来二往，2个人就加了联系方式。然后齐业明这个毕业那么久的学长，或许是出于愧疚，又或许是被这个坚强不做作的小学妹打动了，想要帮他介绍份工作。在这你来我往的互动里，2个人就逐渐熟人起来，时不时约出去吃顿饭，看个电影什么的。看着旁边附赠了几张照片，2个人对坐着，含笑望着对方，一起走在江边，将触未触的手。商场里齐业明看向换好衣服的肖楚楚赞赏的眼神，以及那个女生身上背的是我消失已久的那个包包。我说呢，怎么就找不到了？齐业明还好意思说是我自己没收拾，真是人见就不要皮脸。怎么样，我拍的不错吧？要不是知道你跟那男的是一对，我都得感叹这对小情侣感情真好了。闭嘴！看着那些照片，我的胃里不禁泛起了一股恶心。虽然我和齐业明的感情是有裂痕，但是这也不是他可以背叛我的理由。大可以分手了，他自己再谈，非得2头吊着，居然还偷我的包。要知道他的简历、公司关系都是我帮他找到的，现在站稳了就想放下碗骂娘，哪来那么好的事？把照片收起来，监控里的房门也开了。肖楚楚一脸潮红的出来，衣服也不穿，直接去了厕所，身上星星点点的痕迹无一不告诉刚刚的激烈。等肖楚楚进去后，齐业明裸着上身，穿了个裤衩就坐在沙发上，抽视后烟，眼神望向一个方向，看什么呢？我顺着看过去，是一个相框，好像是大学毕业的时候拍的，怎么忘记收起来了？晦气，这房子不能要了。等处理了这2个不要脸的玩意，就挂出去卖掉。闺蜜是做自媒体的，一个大网红、旅游博主，成天到处跑，平时发视频也不怎么露脸，保密信息做得特别好。我一通电话把她叫到云南，打算跟她说了一下经过。门一打开，一个大波浪，穿着性感吊带红裙的女人就扑了上来，在我脸上留下来她性感的口红唇印。我习以为常的推开她，亲一下就够了呀，再亲就是另外的价钱了。姐的鱼塘都是你的，要什么自行车？叶之子说着，就在我的下巴上勾了一下，妩媚的笑意晃得人心头一颤。这女人越来越妖精了，不过我没心情欣赏她的美貌，想到要跟她说的事，我就心虚的厉害。叶之子不愧是我近10年的闺蜜，一眼就看出了我的小九九，危险的眯起眼，你犯什么事了？可有个事跟你说一下。啥事？别是跟你那傻叉男友有关就行。她轻车熟路的把包和行李箱扔在一旁，直接躺在了沙发上。就是关于她的。原本懒洋洋的躺着玩手机的叶之子瞬间蹦了起来，扒着沙发惊恐的看向我，别告诉我你怀孕了什么的。当然没有。我一把扯下这个 cos 树袋熊的女人，天天脑子里装的什么玩意儿？我会干那种蠢事吗？是她出轨了哦。叶之子松了口大气，又悠闲的躺了回去，接着刷视频。不是，你这什么态度？你不应该吃惊愤怒，然后说帮我收拾她吗？我揪着她的衣服，把她拉起来，使劲摇晃，几个意思？不爱了吗？行了行了。叶之子像个娃娃一样任我拉着，被晃得凌乱的头发反而更添几分慵懒。她拨开眼前的几缕头发，好笑的看着我。她出轨不是很正常吗？你还需要我收拾？从小到大哪个得罪你的人没被你报复的求饶？你别整死他就行了。那不行，我又没对不起他。而且你知道不，他居然带那个女的到我的家里了。哟，这么刺激呢？叶之子眉毛一挑，一副看好戏的表情，是吧？既然他们这么不忌讳，所以我打算送他们一个大礼。什么大礼？马上你就知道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和之子到处玩，痛痛快快的玩了一场，然后把视频剪辑了发到网上，配文和闺蜜的旅行做了一个预热。我露了脸，感恩之子把我剪得非常白月光，就是那种一看就会觉得他会有什么错呢？
玩完了之后，我联系了和齐叶明一个办公室的女生，拜托她帮我做点事情。查到的消息说，肖楚楚也在那个公司，是齐叶明弄进去的。联系的是一个很可爱的女生，叫小可，是我在齐叶明入职后给她送东西认识的。那天隔着玻璃，小可眼巴巴地看着我送来的午饭，眼神里的满满写着给我来一口，给我来一口。我递给了她几块自己做的曲奇，然后在她一口一个姐姐里稀里糊涂地加了微信。小可，可以帮我个忙吗？姐姐，你终于给我发消息了。我跟你说，你男朋友不对劲，老去实习不看一个女的，还把你做的饭给他吃了，气死我了。我本来当时就想告诉你的，但是你那个狗男朋友威胁我说，敢说就要开了我，还说我多管闲事，说你说不定都不记得我，我才不信呢。但是我又害怕，所以我一直在等你发消息，只要你一发，我就立刻告诉你。呜呜，我就知道姐姐是记得我的。我被这一长串文字吓了一跳，后面哐哐送过来几张图片，都是齐叶明和肖楚楚在公司的暧昧行为，刚想出口的话被吞了回去。我怎么感觉看见一只摇着尾巴的小狗呢？那个是这样的，我想拜托你帮我个忙，就是到那个女生面前说些话，当然没问题了，能帮到姐姐是我的荣幸。做好准备工作，我提前了5天就回去了，住的另外一套房子。跟小可问了一下，齐叶明最近都在谈合作，每天忙得要死。我去了他们的公司，给每个人都散了糖，当然也包括肖楚楚，脸上挂着甜蜜的笑。我把糖递给一脸僵硬的肖楚楚，见他张着手没有动静，还贴心的帮他把手握起来，不用客气哦，我和你们齐经理都在一起5年了，过几天周年，想给他个仪式感，除了感谢各位同事，也麻烦大家帮我保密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同事这个词刺激到了他，肖楚楚脸上的表情扭曲了一瞬，皮笑肉不笑的盯着我。哦，那姐姐你是打算在家里给齐经理纪念日吗？对呀，我不好意思的低下头，脸上洋溢着甜蜜的笑意。呵呵，姐姐可真幸福。不知道肖楚楚有没有察觉，她这句话几乎是咬着牙说的，我装作没看见，继续给其他人散糖寒暄。背后远远的听见小可的声音传来，我就说吧，人家幸福得很，齐经理对你不过玩玩而已，你看正主知道你吗？那又怎么样？齐叶明每天可是陪在我身边，有，白天的快餐还跟晚上的家常菜比呀，有本事你到人家面前去洋气呀，你去人正主面前说齐经理每天在你身边，当小三还当出自豪感来了，你什么你跟我兄有什么本事？有本事上位了再来拽呀，不过别人5年的感情，怕是你几句话几张照片公布破的吧？声音突然安静了下来，我好奇地回头望过去，只见小可一副得意的样子匆匆走开，还悄悄对我比了个 OK， 而肖楚楚沉默地站在原地，似乎感受到我的视线，眼睛亮得吓人，露出一个得胜者的笑容，吓人。回家安心等了几天，栀子在云南收了尾，也跟着过来了，美名其曰给我加油助阵，我还不知道他是想看热闹。到了周年纪念日那天，栀子打开了她的直播，标题是闺蜜的恋爱5周年，而我手机里的监控不出所料的看见了齐叶明和肖楚楚进入了我家，真好，好戏开场了。从出门开始，栀子的镜头就是一直朝向我，自己则在屏幕外说话。今天呢，是我闺蜜和她男朋友的5周年纪念日，她偷偷给她男朋友准备了惊喜，希望大家能一起见证这个时刻。弹幕也很激动，大家对于爱总是害怕又渴望的。是云南那个小姐姐吗？好幸福啊，都5年了，人家的女朋友真是羡慕不来，还会主动准备惊喜。我一路上保持种激动期待的表情，手里捧着鲜花和礼物，翘首以盼，怎么看都是一个满心满意都是男朋友的小女人。屏幕挡住了我眼底的讥讽，事实上想到那个男人，我只觉得恶心。一路上跟网友寒暄聊天，顺便说了一些我和齐叶明大学的事，惹得大家都在叫狗粮吃不完了。是啊，曾经也是美好的，可是越美好的东西崩坏越叫人悲伤和不甘，不是吗？到了门前，我拿出钥匙打开了门，满地零散的衣服从门口一直延伸到房间，而且这次是我的房间，半开的门缝里2个人交叠在一起，起起伏伏，让人脸红心跳的声音不时从房间里传出。我的声音和弹幕同时静止了，身后的叶栀子目瞪口呆，似乎也被眼前的场景惊得两眼一黑。我极力调整着自己的呼吸，手上的力气却不自觉的一松，啪嗒一声，弹幕又重新活了起来，消息瞬间刷屏。卧槽，我看到了什么？妈呀，这是偷吃到家里了！渣男，真不要脸！我下意识地捡起手机，还没来得及调整方向，手机摔到地上的声音似乎引起了房间里人的注意。俯着身的女人突然坐了起来，媚眼如丝地看向我，眼里满是挑衅，嘴里随着男人的动作发出娇媚的叫声。我呆呆地站在门口，内心却是得逞的快意，悲痛地退出家门。但是没把门关严时，留了一点缝隙，看着炸了锅的弹幕，我凄惨一笑，但还试图保持最基本的礼节。真的很抱歉，让大家撞见这样一幕，我可能需要处理一下。接下来的事可能不方便看了，真的很对不起。说着说着，我哭着捂住脸，低声啜泣起来，配着屋子里激烈的声音，显得极具讽刺。弹幕还在持续发酵，观看的人越来越多。姐姐别哭啊，进去撕了他们，方便，我可以付费给你刷个游艇，我要看暴打渣男。叶栀子觉得可以再添一把火，一把夺过手机，霸气一脚把半掩的门直接踹开。我看哪只不要脸的野猫在我姐妹家乱搞。随着砰的一声巨响，我感觉灵魂都被震了出来。栀子这脚力又增劲了呀，邻居都骂骂咧咧的冒了出来。房子里的齐叶明和肖楚楚也听到了声音，裹着衣服气冲冲的走出来。谁发疯啊？文一声音惊恐的拐了180个弯，差点站不脚，看起来肖楚楚把他炸了够呛，都成软脚虾了。我悲愤地指着他，手止不住的颤抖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肖楚楚穿着他的衬衣，柔柔地贴了上前，水汪汪的眼睛看似茫然地望着我们，实则闪过一丝得逞的笑意。学长，这是怎么了？
叶之子把手机又塞给我，冲上去直接把肖楚楚推开，抓着齐叶明的衣领，哐哐2巴掌，扇得齐叶明的脸瞬间红肿。柔弱的躺在地上的肖楚楚抢先发出一声尖叫，朝齐叶明扑过来。啊，学长！叶之子往旁边一闪，嫌弃的打量着肖楚楚，叫，不知道还以为是谁家猫在叫春呢。原本凄凄爱意的肖楚楚瞬间哑然，像只被掐住了脖子的大鹅，身上的痕迹无一不彰显着他们刚刚做的事。门外的邻居相互凑着脑袋，叽叽咕咕的，不知道在说点什么。齐叶明恼羞成怒，抬手就想给叶之子一巴掌。你这个死三八，胡说八道什么？他，齐叶明不可置信的捂着脸，似乎没想到一向情绪平静稳定的我会对他出手。看你妈呢，你也配说他？我面无表情的对上他眼神，反手又给他一耳光。出轨给你脸了，发情的狗都没你下贱。不是我啊！齐叶明结结巴巴的想要说点什么，又被我一脚踹在膝盖上，直接跪了下去。在我家乱搞是不是很刺激？你知道我安了监控吗？那么浪不去当鸭子都可惜了。齐叶明猛地抬起头，恶狠狠地盯着我，你居然偷偷安监控？你早就知道了。我掐住他的下巴，轻轻地笑了起来。你觉得呢，学长？肖楚楚在旁边听得懵懵懂懂，直到听到监控2个字才反应过来。监控？要是安了监控，那自己和齐叶明那些事不都被录下来了？他又发出一声尖叫，披头散发的冲向我，长长的指甲往我脸上抓来。我嘲讽地看着他。叶之子拿过手机对准肖楚楚的脸，一只手抓住了他的手。呦，小三打人喽！你知道我为什么不打你吗？我冷漠地看向他，因为如果不是齐叶明，你连出现在我面前的资格都没有，你也不用觉得他会有多爱你，他能出轨你，也能出轨别人。说完，我把他推到齐叶明旁边，无视正热火朝天的网友和门外看八卦的邻居，让之子直接关了直播和门。接下的才是真的不能播了。我和叶之子神清气爽的出了门，齐叶明鼻青脸肿的坐在地上，旁边的肖楚楚正抱着他嘤嘤的哭泣。说实话，我已经很久没打架了，感觉都生疏了不少，但是齐叶明实在菜鸡，几下就被撂倒了。他亲爱的小学妹听到说帮忙也会被打后，在旁边一动不敢动，等到我们出门后才敢爬过去抱着他哭，这会不是真爱了吗？回去了以后，我打了搬家公司电话，顺便把房子挂到网上出售，也没有通知齐叶明。不出意外，搬家公司上门的时候，齐叶明打电话来了。文一，你至于做的这么绝吗？什么叫绝？房子住久了，还真当是自己的了。他一时哑然，软下声音来，小一，我们在一起那么久了，就算分手也没必要闹得这么难堪，不是吗？之前也没通知我，现在这些人马上就要让我出去，我还没找好房子，你再给我一点时间好不好？你出轨通知我了吗？我说完就直接挂了电话，听见他的声音就恶心。齐叶明还是天真了，这怎么叫绝呢？真正绝望的还在后头呢。那天的直播很快在网上发酵，齐叶明和肖楚楚被人肉出来，火遍全网，不管是嫉恶如仇的还是吃瓜的，都乐得对他踩上一脚。齐叶明和肖楚楚都被开除了，而且被很多公司拉进了黑名单，谁敢在这个时候招这样的人呢？网友的攻击力一向是值得认可的，我列出了齐叶明偷拿的包，把发票打包发给了他，限他1个月之内要么原封不动的归还，要么原价赔偿。对面又发来一大堆开脱诉苦挽留的话，我直接屏蔽消息，多看一眼都嫌脏。肖楚楚在网上也发了视频控诉我，花着楚楚可怜的妆容渲染玉气，不是这样的，是学长说他早就跟文一姐姐分手了，我才和学长在一起的。文一姐姐她已经不爱你了，何必死缠烂打呢？我没说话，叶之子已经冲过去直接开骂了，谁大肠从嘴出来，臭得要死，还死缠烂打，真分手了，你们还能在我闺蜜家乱搞？臭鱼烂虾混一块了出来，恶心谁啊？肖楚楚抵不过舆论，很快注销了账号。他们2个的后续是什么？我没再关注过。被放弃的人多看一眼都是在浪费生命。那些监控视频我没有发出来，但是也没有删掉。只要齐叶明和肖楚楚不再翻到我头上，那这些视频就永远不会出来。希望他们能对自己好一点。没有恋爱的生活没什么两样，该码字码字，该睡觉睡觉。不过之子很开心，时不时就拉我出去和他一起旅游。他的粉丝也熟悉我了。那天我帮之子挡的那一下圈了不少粉，每次我来都欢呼雀跃。后来和之子再一次去云南，心境已经全然不同。当地的一个小哥热情地给我们当起了向导。在离别时，想要我的联系方式，我注视着对面耳根红红的年轻人，笑着摇摇头。有些事情体验一次就够了，也许我并不是那么需要爱情。全文完结。